好，我们说到最新的消息是林雄先生已经发布了最新的一个声明，他停止进食了。好，来，我们这个网络上的消息应该陆续大家可以看得到，那我们这边也是立刻借用委员的手机哈，告诉大家这篇文章的标题叫做感谢你台湾人为这个停止进食来表达他一个最新的一个致意哈。这是关于林雄先生终于停止进食了。那停止进食之后，接下来大家在于这个整个的反核的压力上头，是不是能够得到一个新的一个抒发，重点是能够更加聚焦，用理性的状态理性的一个方向来讨论来看待，来特别是台湾的未来哈。这最新消息我们提供给您不过要看到是哈，你看我拿到这个手机最新消息提供给大家，所以明显从318一路到现在，大家讲到是新媒体的力量非常让人觉得是恐怖。像昨天在这个下班时间出现这么多的人去包围到了忠孝东路跟林森南路口，所以今天说到是据了解当下根本没警察在那位，所以可以包围成功。但是他们为什么可以包围成功，跟新媒体有关？是啊，这我现在在念书，研究所念书的就是新媒体嘛。那新媒体其实有很多管道，像其实我觉得比较诧异的是这些学生，当然很多还是在就读学生，你包括从太阳花的开始他们包括跟临时政府结合的即时转播的那些讯息，甚至有人把他逼你说他跟军方的博胜案的 CCISR 的等级其实是摩斯差不多，只是等级没有军方那么高，他们可以即时转播即时监控，甚至他们为了避免被政府监听，他们有说他们有利用一套的传播的模式啦，你包括透过 LINE 啊，透过一些网络上的即时通那一些，其实这些感染发布的讯息其实不是像以往，比如说像委员那个黄委员他们过去他参加野百合的那时候只能靠 call 传播，甚至透过电话那一种，那时候甚至还是 BB call 的时代嘛，那现在完全是网络的时代的时候，这时候来 call 人就很快了。对，所以昨天就我了解，他们到去占领忠孝东路跟林森南路那个交叉口的时候，他们到现场的时候真的是完全没有警察，你知道为什么吗？那时候台北市政府那时候在总质询，对，所以把所有警察局的分局长还有那个警察局长还有那个市长都在那里，对，所以他们第一时间没办法反应，直到一个多小时后才派了11个分队80多个人过去，现场有指挥官的啦。我简单说，其实大家记不记得过去像全民计程车，有时候计程车那个时候用无线电一call就发生什么事就来好几十部。我觉得其实某种程度来讲，现在的一个资讯运用有点像那样，现在资讯更发达，但是群众的那种纠集的方式有点质量。是好，所以说这个新媒体的一个压力，所以明显那个国民党就这样要成立一个新媒体部，接下来可以扩大对这个民意的掌握。国民党新媒体部已经成立很久了啦，成立好几年，只是我觉得比较无奈的是他们其实根本不重视这一块。新媒体部其实才2个人而已。他们正职的才2个人，而且薪水待遇其实都不高，他们因为约聘雇的薪水在国民党的体制里面起薪都不高，大概3到4万。那你就新媒体大家都知道，其实你要媒体那些科技的那些技术，其实在业界的话起薪至少都5-6万，所以他才编制2个人，一个主任然后一个职员，那其他都是工读生，所以他们的功用就做什么你知道，他们就在维护总统的脸书，就是平时帮忙 po 文啊，然后他们当然还有一些主要的文宣案会跟公关公司合作啊，然后就当然就把他们的脸书做美化，所以他这个其实新媒体是很局限在于脸书这一块的，他没有扩展到其他。其实新媒体并不是只有说我写脸书贴脸书而已，他其实很多的管道，你包括很多网络的平台的工具啊，而且社群网站也不是只有脸书，还有其他很多社群网站，像 LINE 啊，他们其实我觉得比较好笑，过去他们甚至在研究说要去 LINE 下政党广告，结果被 LINE 打枪，因为 LINE 是不能下政党广告，他连这都搞不清楚，所以我觉得国民党对新媒体这一块其实是比较陌生的。好，不过当然不可否认是呢，这一段时间以来，新媒体是一个反政府动员力量最好的一个方法，特别从社群媒体出来，这股的力量，这时候大家才知道，国民党才知道很慢呢。我们待会回来。